jungle. Audio Jungle. 原标题：金安银安城奢豪，多家博物馆北方游牧民族马鞍是精彩奉献。对于游牧民族来说，马是生命，而马鞍是最重要的马具之一。一般来说，马鞍是一种用包着皮革的木框做成的座位，内塞软物，形状做成适合骑者臀部，前后均凸起。马具中，马鞍是核心部分。草原上人们在马上活动的时间非常长，一如枕头跟睡眠的关系一样紧密。游牧人从古至今，马鞍的设计和装饰倾注很大的心血。马鞍设计、制作、装饰是身份、地位和财富的象征。游牧民族马的地位高，马鞍的身价也水涨船高。蒙古牧人有云：女人们有钱戴在头上，男人有钱用在马上。在欧亚大陆草原的人们完成了对马的驯化和成骑之后，曾经经历了相当漫长时间的无鞍裸骑时代。春秋早期蒙古草原上的骑兵开始配备坐垫，直到西汉晚期才出现了木制的马鞍。隋唐时期北方草原上的突厥马鞍开始有了较大改进，而契丹鞍整体加宽，前鞍桥加高，后鞍桥加高，托住臀部，坐起来很舒适。据说契丹人制作的马鞍就曾被誉为天下第一。辽代陈国公主墓中，契丹马鞍就有了更加具体生动的艺术体现。辽代陈国公主墓马鞍乐意会一树土库资料，陈国公主墓中出土的马鞍胎为柏木，外面用银鎏金片包饰，由前桥、后桥、左右鞍板榫卯拼合而成，拼接处均用铜条举骨，鞍做成凹弧形，前桥直立，后桥向倾斜，鞍长56厘米，宽 41.2 厘米，前桥高26厘米，后桥高 18.8 厘米。整个马鞍镀金贴银，精雕细刻，金碧辉煌。对于游牧的契丹人而言，马是其相伴一生的知己。由于马具的普遍使用和对其进行不断的改造提高，辽代马具制作空前发达，契丹鞍等高品质马具曾经享誉东亚。辽朝皇帝常以制作的马具、良好的马匹馈赠宋朝皇帝和邻邦诸国。契丹人的丧葬习俗中，无论贫富贵贱，无论随葬品的多寡，随葬马具也必不可少。因此可以说，马具是契丹民族文化的显著标志。马鞍有金马鞍、银马鞍、铜马鞍、景泰蓝马鞍、檀香木马鞍等。所谓金马鞍、银马鞍等等，都是就马鞍的装饰而言，并不是全用金子和银子制成，乐意会从自身艺术资料库中整理博物馆马鞍藏品，奉献给广大爱好者。唐代银六金人物狩猎文马鞍是内蒙古博物院金色中国金器文物大展。辽代鎏金马鞍马具，内蒙古博物院金色中国金器文物大展展品。辽代陈国公主墓包岩木马鞍，内蒙古自治区文物考古研究所大辽与草原文物精华展展品。辽代簪花银马鞍桥，甘肃省博物馆丝路传说，甘肃省丝路文物展展品。辽代银叠屑带，秋代大辽及草原文物展展品。内蒙古自治区文物考古研究所藏辽胎太七年，全长320厘米。1986年，内蒙古通辽市奈曼旗青龙山镇陈国公主墓出土一叠屑带，一副67件，用薄银片制成，每侧各有5条长带、短带，每带各镶8件马形玉饰，垂挂于鞍座后部左右两侧。银秋带一组41件，用薄银片制作，由一条长带扣和2条短带连成，带上镶玉节约和马形玉饰，分别垂于马腹、马臀两侧。元代卧鹿缠枝牡丹纹金马鞍一组，内蒙古博物院藏品首都博物馆大园三都特展展品。元代卧鹿缠枝纹金马鞍，同赏内蒙古博物院藏品金色中国金器文物大展展品。蒙元龙凤纹金鞍是内蒙古博物院金色中国金器文物大展展品。18到19世纪鎏金铜马鞍西藏博物馆藏品雪域瑰宝西藏文物展
展品内蒙古博物院马鞍藏品，上海博物馆藏族马鞍，前桥三峡博物馆彝族漆马鞍。以上图片均为乐意会艺术图库资料。辽宁省博物馆藏品鬼方提供通辽博物馆藏品小玉米，提供本文除鬼方小玉米所供图外，均为乐意会艺术图库资料。